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格林的粉丝们，大家下午好！时值小年佳节，首先要祝大家小年快乐！欢迎大家来到由优酷举办的独播纪录片《重返狼群10周年特别纪念版小年特别放映会》的活动现场。今天也是我们与一位特殊的朋友重逢的时刻，他就是格林，那匹用生命诠释爱与自由的狼。时光流逝，格林的传奇不仅没有褪色，反而在持续的发酵，是优酷独家完整记录并珍藏了这份跨越物种的情感。今天呢，我们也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几位嘉宾，他们是知名主持人张悦老师、谢楠老师，欢迎；以及我们优酷的首席运营官吴倩女士，优酷人文纪实中心总经理王小楠女士。欢迎几位的到来，同时也欢迎今天在场的所有的观影团的朋友们。纪录片《重返狼群10周年特别纪念版》是一部真实事件记录的超长纪实作品。2021年，它在优酷独家上映。近期呢，这部纪录片不断地被广大的网友和媒体热议，被观众广泛喜爱和追捧。这个是对优酷坚持为好内容全力以赴的创作初心的高度认可。我们相信，正是这份坚守，才能让真实的力量穿越时空，抵达人心。今年1月份，优酷独家重新上映了第11、12集的隐藏篇章。这12集的超长纪录片，完整记录了格林从领养到放归，以及多年以后李唯一和易峰重新回到入尔盖草原寻访格林以及重逢的完整故事。我们有请张悦老师，有请谢楠老师，有请王小楠老师，我们坐在前面跟大家一起分享感受，一起谈一谈这部纪录片给到他们的启发。先跟大家报告一下《重返狼群》这个片子的缘起。可能很多同学都已经看过唯一的书，也看过《重返狼群》这部电影。这支片子是在2021年就在优酷独家播出，但当时其实是只有10集的纪录片。重返狼群的故事再一次在抖音、在小红书上重新被大家提起、被大家传播之后，易峰导演他重新把这个第11和第12期在优酷继续做独家的播出。其实唯一跟易峰他们从来都没有放弃对于狼群的关注，包括前面对格林的寻找，所以才有今天大家能够看到的这个独家的片子。所以想先把这个缘起跟大家报告。那么很多人都被易峰和唯一的故事打动，我们弹幕的最高词就是向易峰和向唯一致敬。那么其实希望有这样的一个活动，我们也多次邀请2位能够到现场来，但是他们的原话就是他们希望引入人海。所以今天就很遗憾，他们没有能够跟张悦老师跟谢楠一起在我们今天观片的现场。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跟老师们的分享。我想先问一下张悦老师，大家不知道张悦老师除了是这个著名的主持人之外，他也是他基金多年的理事，一直在关注流浪动物。所以其实我自己也很好奇，张悦老师一定非常熟悉流浪猫猫狗的这样的习性。那今天您看了《重返狼群》这样一个片子，您有什么样的不同的感受？或者狼跟狗之间您怎么看？其实我10年前就看了《重返狼群》，是他刚刚上演的时候在电影院里看的，然后当时就很震撼，很感动。我印象中，我和我周围的人当时都哭了。但是很奇怪，就是看的人很感动，可是并没有在社会上有什么大的动静。就是没有更多的人走进电影院去关注这个电影，这个就是10年前的状况。但其实看过的人都很惦记格林，就是这10年我也没忘过这只狼，而且其实很想知道后续。那今天我觉得想跟大家说，就是如果你关心格林的后续的话，你来看看优酷放的这版就是独家播出的后续吧。我们可以知道，格林被放归大自然之后，大概他离开他人类爸爸妈妈1年，他就谈恋爱了，他就结婚生孩子了。对，他有4个孩子，4个孩子的命运是2个儿子都死于人类之手，
一个女儿幸存下来，飞毛腿幸存，还有一个小儿子不知所终。李唯一他们没有看到，所以就不敢说去哪儿了。然后我们也知道，李唯一和易峰两口子不仅当年救了格林，后来他们也努力救了这几个孩子。然后至少飞毛腿是因为他们及时上药救治，让那个女儿幸存下来的。这就是后续，如果你关心的话，你就再看看后面的这2集。我今天再看续集，还是那个感觉，一个是大自然的壮丽，一个是万物生灵的美好，一个是人性中的那种温柔和爱，一个是残忍，然后会再次涌起那种生而为人我很抱歉的心情。包括其实做动物保护工作，面对那些流浪的猫猫狗狗，多少也有这样的心情。谢谢张悦老师。我们在邀请谢楠的时候，谢楠第一句话就是“我想见狼妈”。对，因为我们发现，其实，在我们站内的数据哦，发现看这个片子最多的是18到25岁，还有25岁到29岁，就是宝妈群体。女性占到了71%，很多女性都被唯一和格林的这个情感打动，所以我想问问你是怎么就特别直接的说我要见狼妈？我其实要见狼妈，我是有很多的问题的，我有很多想表达的东西。就我刚在看这一小集的时候，它其实已经时间跨越了1年的时间，你不敢想象在纪录片的拍摄当中，这有多大的素材量，需要多么敏感的去捕捉到、记录下来，然后最后去把它变成一个触动我们心底的故事，完整的呈现给大家。这个工作量是巨大的，但是工作量之外要付出的那份爱和不舍和克制也是非常巨大的，所以我很想跟狼妈说，真的了不起。虽然没见到你我会有遗憾，但是这个片子给了更多关心格林、关心狼妈、易峰的朋友，我觉得像是一块拼图的最后那一块，可能不是最后一块，但是很重要的、很牵绊我们的一块。我刚看整个片段的时候，我特别有感触的一个点是，当他们发现格林了以后，那个奔跑的身影，我觉得那不光是他们俩，是好多像张悦老师这样从10年前就开始关注重返狼群、关注格林人，那2个背影也是我们大家所有的背影。就那一刻，你脑子里面就只有2个字：格林。你真的回来了吗？我们想跟他一样去奔跑，去找那个答案。所以其实我觉得对很多像我们这样的观众来说，这个片子能够在优酷播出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它像是一双很温柔的手一样，托住了一个悬而未决的感情。没错，其实我刚才讲狼妈她说要引入人海哈，其实它背后也有另外一重，就是当这个故事再度被人们谈起关注，实际上确实就这件事情的2元的2面也都呈现出来，就是我们看到了有书籍、电影的重映，包括我们纪录片的热播，但是也有人在继续在当下继续通过它去博取关注，甚至是做一些不道德的事情。所以这是为什么易峰跟唯一，就是这个片中的所有相关的人，曾经帮助过狼群的人，他们一致的决定，我们不再发声，我们不要去跟这个流量有关，就是他们做好了他们守护的工作。我觉得是特别负责任的一种态度，就是我不要再让这个流量推波助澜了。它背后是什么？因为你再推波助澜，当这个话题足够热的时候，就不仅仅是大家关心野生动物保护了，就是越来越多的人跑到若尔盖草原去打卡，无论如何要靠近狼，要拍着它们。越来越多的人以我身上的项链上带着一个狼牙，我有一个狼皮的袍子为荣，然后就可以吹牛了。所以其实人类更高的热度有可能是对动物栖息地和野生动物生存的更大的破坏和伤害，因此保持克制是非常好的。谢楠说到，就是他关注的是狼妈，那个是母爱，那个是守护，然后他也说到还有克制，他一下就让我想起来前天一个不相干的选题，我在采访北京安定医院青少年精神科主任，那个
医生就跟我说哈，就说到我们国家现在青少年的精神障碍、心理疾病的发病率是差不多17.5%，也就是说1/6的孩子有问题。那么有很大的一部分原因是家庭，就是父母的教育不够得当。而在这个教育不够得当里边，占比最高的是家长的高控制，就是不撒手。他可以以爱为名，但是他没有节制，所以会造成孩子的一些问题。从这个角度说，其实格林的故事、重返狼群的故事，既是野生动物保护的故事，也是人类怎么面对亲情，包括怎么克制自己的控制欲的问题。对，其实它有很大一部分会让你类比和联想到你在养育孩子的这个过程当中发生的事儿。因为我必须要坦白的说，我上个学期被老师约谈的一个事情，就是班主任跟我说，你能不能不管孩子？啊，你也属于高控制母亲吗？我以为我不是，但是经过班主任跟我的聊天之后，我发现我可能有这个苗头。所以其实看这个片子过程当中，我觉得跟养育孩子过程当中有很多相似地方。比如说从他弱小的时候去守护他，生病的时候寸步不离的照顾他，到后面比如说你看我们教孩子分辨善恶。教会怎么融入某一个群体，就像是威仪在带着格林去辨别人类的危害，你怎么去捕捉猎物，教给他生活的技能。但其实最连接最紧密和最像的就是不管这件事情和放手这件事情。就我看的，我感觉它是我的教育片，就是它不光是一个很好的自然动物的纪录片，我觉得也是对于父母来说会有特别大的一个触动，说让孩子成为孩子本人。让格林成为格林，让格林回到他的旷野，回到他的风里面去，回到他的狼群当中，那才是最大的一种爱。所以其实格林早就知道他的人类爸爸妈妈就住在那个小屋里，他很多次回到了那个小屋，他从来不在他爸爸妈妈面前出现，他不跟他们相认，他躲得远远的，因为他是野生动物，他的习性如此。他就不该跟人类生活在一起。但是你说他不爱他的人类爸爸妈妈吗？7只兔子，1只羊羔，1只旱獭是怎么回事？他每天早晨他去猎杀一只猎物，摆在他妈妈门口，然后他把他妈妈的红腰带摆在门口送还，然后他走，不再见面。就是他得成为他属于旷野，不属于人类世界。而李维一也有足够的这样的觉悟，就是他养大的那个小孩得放回去，你不能因为你喜欢你就控制他，要放回去。放回去之后他不放心，他是几次去那个草原，想要找格林看看他活得怎么样。这个应该是就是咱们看到的这个续集，应该是他最后一次看。他发现格林长大了，养儿育女，是一只成年的狼，他懂得自我保护，他即使跟他父母都不再相见。有感情，但他知道该怎么在旷野里生存。好吧，到此为止。后来李卫一没有再去草原，没有再去找过格林。其实唯一也明白了，而且其实唯一他也从对格林的爱，对格林一家子女的爱，变成我们在看12集之前，就是若尔盖的保护区，保护狼群的这个保护区成立。其实我今天在看到这个片子的时候，我也在想，但这是一个请教哈，张悦老师，我当时在想，如果当时就有红山呢，可以吗？我们可以把它送去红山动物园吗？其实也不可以。就是你把一只格林送去红山动物园，其他的格林怎么办？明白。就说到底，你没有办法建立一个人类的公园把野生动物圈养在那里边，哪怕你像红山动物园一样的好。其实野生动物保护的原则是叫栖息地保护，就是不破坏它们的生存环境，然后让它在它的环境里边就是自生自灭，它自己生长，它们是自由的。你爱它，你就给它自由，它属于荒原，但你不要破坏那片地方。其实格林为什么会落到李维一手里，是因为盗猎的人，是因为贸易，比如人们要狼牙可以当装饰品卖钱，狼皮扒下来做衣服卖钱，然后格林的爸爸妈妈被人杀了，李维一才不得不养育格林。就是如果他们在他们自己的环境里正常生长，人类不用干预，不用照料他们。
我借着张老师这个话头说啊，因为刚才说很容易让人想到就是亲子之间这种教养关系，但我其实被这个片子触动的还有一点就是，我觉得不能简单的把它变成狼爸、狼妈和狼儿子这种关系。我好像更多能看到，就是这其实是两个物种之间某一次在一个时空当中的一次相遇和离别。那我更多看到就是魏一没有把自己当成是一个拯救者或者是守护者的那样的一个姿态，而是尊重另外一个物种，它对于自己的天性、对于野性的那个选择，这个也会非常触动我。那个时候我会觉得，哦，我不是高高在上的，人类不是高高在上，人类是谦卑的。我们应该对大自然有敬畏心，应该是谦卑的，去尊重我和你之间的这个边界感，不打扰，不冒犯。而且唯一她不是一个孤单的母亲，她也有帮手，比如她那博美犬狐狸。那就是这个格林的大师哥呀，给他喝辣椒味儿的牛奶，我觉得这挺逗。所以我不知道张悦老师看这段您感受如何？对他们家前面有一个淘气的那个博美犬，那个是从小陪着格林一起长大的小狗，后来就是这只叫乔莫的傻狗。就是又忠诚又能吃苦，唯一的就是李唯一说觉得智商好像一般，是个傻狗。这个傻狗以前小的时候也是跟格林一起玩的，这就是为什么其实格林夜里总回来到这小屋门口给他妈妈送吃的，其实他老回来，但是看门狗从来不叫，因为他俩很熟，所以狗是不叫的。因此其实你说狗是伴侣动物哈，是人类的朋友，狼是野生动物，远远的离人类很远，但其实到最后哈，生命和生命之间都有连接。啊，不管是那个狡诈的狗还是傻狗，都跟格林相处的特别好啊。人类跟野生动物也有那么多的爱和牵挂，就是都是生命，它是有相通的地方的。而且别忘了，狗是从哪儿来？狗原本是狼啊，狗就是狼中的一个部分，在很久很久以前最早被驯化，成为人类陪伴的，所以他们离得很近。我觉得还有一个特别有趣的就是藏獒篇章，就是格林如何在藏獒的群体当中快速跟他们打成一片，因为已经跟自己家的这个牧场已经打成一片了，然后呢就帮隔壁牧场去抓老鼠，但是被隔壁牧场的藏獒修理了，然后格林回来，结果当时是叫皇帝嘛，结果就带着他的藏獒兄弟们集体去干仗，集体去打仗，然后头破血流，然后有一个受伤的这个藏獒回来之后，因为他浑身难受，不肯用药，也不肯吃东西，结果格林就陪了他7天，一直帮他舔伤口，一直到他慢慢能够进食。所以其实在这个片子里，它不是人类跟狼之间的这样的跨物种的情感，它有多个情感的连接，很多维度哈。对对对。而说到藏獒哈，那个藏獒是牧民的好帮手，他们是替牧民看着羊群和对抗这个伤害羊群的野兽的，所以藏獒是战士，就是他既是守护者，又是非常勇猛的战士，所以藏獒是半野生动物，它是不能在人类环境里边当宠物的，它不能生活在城市里，它要在荒原上奔跑，它要高寒的地带，那是它的环境，它要战斗。但是我们人类因为自己的不克制，就是若干年之前有人，我老觉得这种人特别恶劣，居心叵测，就是跑到城市里面说的，哎，咱们养个宠物，养个藏獒吧，这个东西特难养，然后特别贵，只有真正有钱有身份的人才能养得起。就是在这种舆论的带动下，开始城市繁殖藏獒，并且所有的人家有一点钱的就要买一只藏獒来标榜自己的身份，但是藏獒养在我们的家里，第一，藏獒非常痛苦，它不能这么生活；第二，对人类和对城市不安全。因为一度卖的贵，所以就被追捧，就被大量繁殖。后来所有的动物，你知道繁殖的多之后，它的市场价就下来了。藏獒现在卖不出钱来了的结果就是，藏獒纷纷被遗弃。别的狗被遗弃还有可能被收养，藏獒被遗弃怎么收养？不敢养。咱谁家能养藏獒？而且那是非法的。所以其实藏獒只要在外头流浪，就一条路，被围猎，当场杀死。
对，这就是高原上的战士进入城市的后果。所以我们不能为了就是一己私怨，我觉得特好玩，我觉得特新鲜，我就不管他的死活。就两位都是资深的媒体人啊，包括其实张悦老师前一阵子也刚刚采访了训经师，哎，请允许我用这个，可能这个不恰当，采访了这个女孩，这个故事也打动了非常多的人。所以其实我很想问问两位，就其实，在这样的2005年的岁末，2006年的开始，您二位觉得这样是什么样的一个社会情绪？就是大家开始对真挚的情感如此的传颂讨论。我们先问问谢楠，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关注到张悦老师采访这个跟金相处的这个女孩的赶紧故事。回家补起课来。我先听张悦老师分享一下吧。是一个女孩，她是在海洋馆里边训鲸的，被称为华南第一女训鲸师。开始她觉得，因为我喜欢海洋动物，我是爱动物，我才做了一个跟动物亲密友好的工作。他本来是很满足的，但这个过程中，后来他知道鲸鱼是以多么残忍的方式被围猎、被抓来，要抓人家的孩子到城市的海洋馆里去卖钱，为此不惜要杀死人家的父母，抓人家的孩子，然后抓来之后，这个孩子终年被关在一个那个小水池子，那个小水池子对人类来说其实就是一个厕所。就是你想象一下，无期徒刑，你被关在一个厕所里，一直到死，永远不能出去。所以那些鲸鱼会发疯，会有刻板行为。对，本来他们性格很温顺，但是发疯了。这个女训鲸师差点被她养大的鲸鱼给杀死，就是把她拖到水底，要把她淹死。她当时特别慌乱，就用乞求的目光看着那个她带大的鲸鱼，然后那鲸鱼就看着她，开始是双眼翻白，就是发了疯的愤怒，要弄死她，然后就看着她的眼睛，鲸鱼忽然改变主意，把她推到水面上，托举上来，他们俩还得在众人面前继续表演。然后他看见那个鲸鱼哭了，后来那个鲸鱼死了，然后他不再做这个工作，他做了一个海洋动物保护的公益工作，告诉大家真正的爱护生命是什么，不能拿人家的痛苦取乐。张悦老师讲这个让我想起来，就是因为之前我不是在优酷也拍了一个纪录片，其实是为了记录气候变暖对于冰川的影响，所以我们去拍了南极的冰川，叫《极尽冰川之上》。然后我当时有特别大的感觉，就是我进入到自然的时间越久，在那里待的时间越长，问题会更多。我本来是感觉好像要寻找一个答案，比如说到底我们做这些气候变暖的这些工作，我们是在做什么？它是真的有意义的吗？但你真的到了那个其实是属于大自然的野生动物们他们真正的主场的时候，你对自己的那种渺小感，然后你突然就觉得哦，这不属于人类，这不是人类该在的地方，而且会有特别多的疑问，就是我们人类当我们在做这些保护动作的时候，我们是站在什么的立场上去做这样的事情，是以什么本位做这样的事情，就不断的疑问冒出来。我们当时去了南极当地，就是一个专门观测企鹅行为的这样的一个小岛，其实那个岛的主人就是企鹅本人。那天风雪还特别的大，我们上山的路径是最难走的一条路，就大家手上要拽着绳，彼此一群人。等我们真的很艰难地攀爬到山顶，你看我们也是怀着就是公益的目的去的，但是我真正站到那个山顶，看到眼前裸露的岩石、被大雪覆盖的大陆，然后抱团取暖的企鹅，还有那种摇摆着小身体，自己一个人顶着风冒着雪往自己的巢穴走，要给自己的伴侣带鱼带食物的小企鹅的时候，我回头一看，山下是一条我们人类登陆靴踩出来的路。就那个时候我其实是特别不喜欢当下的那个自己，我觉得我打扰了。我在很大程度上，我像是一个入侵者，不管我怀着什么样的目的，那一刻对我的触动其实是特别大的。小南刚才说，有没有觉得忽然在今年年初开始，大家的生命关怀的热情忽然特别高涨？其实不是从今年开始的，我做动物保护的公益工作快20年了，我能明显的感觉到，就是人们对此的关注热情越来越高。就是我早年刚刚开始做动物保护工作，做他基金的时候，其实是一个挺绝望的状况，就是不毛之地，你跟谁都没法聊这事儿。
人家说你做什么公益工作的？因为我也做女性保护啊，这个儿童的公益啊，都做，就这些都好跟人解释。你说人就说啊特别有意义啊，真好什么的。你一说保护动物，人就说有病吧，就是人的事儿还忙不过来，那管动物干什么？你是解释不清楚的。但是这些年，我觉得就慢慢的不用解释了，人们越来越理解了。而且人家内心的共情特别强烈，而且人家想要做这件事的愿望，可能比我还要强烈，而且特别明确的是，越年轻就在这方面的理念越好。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做动物保护公益工作真的特别难，但是在特别难中你可以坚持，就是因为你明确看见了希望。你看见未来会好起来，是新一代的人一代比一代好。就是我老想这是为什么哈，我就猜可能是因为吧，就我是60后啊，我60后，我再早的是50后，就是我们以前太穷了，我们小时候吃不饱饭，所以我们饿的那个空洞啊，填不饱。我们看见什么东西，我们看见个狗，看见个猫，都琢磨着好吃吗？你内心永远有匮乏感，你永远有占有物质的巨大的热情和想要劫掠物质的那种特别大的攻击性。但是后来的孩子不会了，我觉得从80以后就好起来了，就是他们小的时候不缺衣食，没挨饿，至少啊，所以人家没看见什么都想吃。因此他们的精神上的要求比物质上的要求要多，比如他们更期待爱、温情、个性、各种各样的精神满足。那这样的一代一代的人，他们就会对生命之间的连接更感兴趣。10年前我们在电影院看这个电影的时候，就有人跟我商量，做动物保护志愿者的说，多好电影啊！咱能想想办法帮他宣传宣传吗？然后最后我们所有的人都束手无策，就是你推不动，大家不关注，看了的都哭了，但是没看的都不看，所以你就没有办法。但是10年之后，需要谁推吗？不需要，对，大家都能共情，就说明真的是理念变了。对。就您说这个，其实在我们今年播出，特别是再度热播之后，弹幕上得到了佐证，弹幕跟评论，除了刚才说的要致敬唯一、致敬易峰导演，其实另外强烈的声音，我们的弹幕前3其实就是反盗猎，就是大家已经都有了这样的理念，这个是我们觉得我们没有振臂高呼，但是自然而然，其实所有的公益都在网友的心中。对呀，早期的人呢做了好多的牺牲。比如我们刚做他基金的时候，没人搭理我们，觉得有病。李唯一10年之前放这个电影，真是自己把自己的全部身家都投进去了，拍这个电影啊，拍的自己一无所有，然后没有反响。但我还是想啊，就是刚才虽然讲述了整个片子的缘起，但这一次再度热播，确实得益于我们一位抖音的创作的一位网友，他叫笔战风华，他的点赞应该现在已经过1000万了。就是这样的一则视频来介绍这支片子。然后今天呢，因为他知道2位老师来，所以他今天因为他其他的事情没有到现场，可是他给我们送来了一封手写信，所以今天我们可以看一下笔战风华的信。我们的大屏幕应该也可以投影，我手里其实就是这个的复印版，你看大家可以看一下，跟大家分享他的信当中的一个段落吧。笔战风华在来信中提到，张悦老师长期以来对流浪动物的救助，以及谢楠老师在极尽冰川之上所展现出的对生态的关切，他觉得2位前辈老师都在通过自己身体力行的坚守，让他作为一个晚辈，sorry， 我应该用第一人称，让我作为一个晚辈，一个讲述者，对守护2字有了更具象的理解。真正的英雄永远是李唯一老师和易峰导演，是他们用整整7年的青春，用无数次与死神擦肩而过的勇气，在若尔盖草原书写了这段不可复制的生命传奇。相比于他们在大自然中真实的爱与痛，我的解说词显得苍白又贫乏，是原片中那些关于自由、尊严、跨越物种的信任，本身就拥有穿透时间的力量。如果我的视频曾让你眼眶湿润，请大家可以去看完整的纪录片。
因为只有在那些未被剪辑的影像里，你才能真正读懂利维伊老师和易峰导演的伟大，读懂格林那声狼嚎背后真正的灵魂。最后，我想引用大家很有共鸣的一句话：爱是克制。如果你也爱格林，请不要去寻找他，不要去打扰属于他的荒野。最好的爱是远远的守望，是把这份感动化作对每一个野生动物生存权利的尊重。我们愿格林在草原永远自由，愿每一个生命都能如风般自在。我们一起把掌声送给笔战风华吧，尽管他没有在现场。然后，最后我们也想请两位老师能够对接下来，不管是野生动物保护，还是守护我们想要守护的人，我们想要守护的任何物种，希望两位老师能够给大家一些鼓励，或者给大家一些分享，好不好？所有的事情要做好，特别是面对生命的工作，面对动物的工作要做好，一定有2重要求，一重是感性，一重是理性。李维一做得好，是因为他既有感性又有理性，融合得非常好。怎么叫融合？我举一个身边的例子好理解啊，比方说，我特别喜欢小猫，我们社区里边就有流浪猫，我没事喂喂它，然后我就喜欢撸撸那个猫，很好，你很有爱心啊，这个是感性。但是我告诉您，当你有这个份感性的时候，请不要沾沾自喜，用理性告诉一下自己，你应该告诉自己的是，你不该去撸那个流浪猫，因为你摸它，万一它有警惕心，挠了你一下，咬了你一下，对你好吗？不好。更主要的原因是，不要让流浪动物误以为所有的人类都充满了爱，它习惯于被你摸。看见谁就凑上去让人家摸，一定有一天会碰到一个抬腿一脚踢死他的人。所以为了保护他不受伤害，你就克制你的那个爱心吧。然后你别以为你喂他好吃的就是对他好，不是的。你的理性要告诉你说，你给他好多好吃的，然后他就吃得很好，他很健康，然后他就开始生孩子，他10个100个生，然后你们社区怎么办？动物数量失控。于是你还得做一件事是绝育，但你特别不想绝育，因为这是一个挺残酷的事儿。可是又没办法，理性告诉你必须得如此。如果不控制数量，不光人类环境受不了，流浪动物被这样不断地生到这个世界上来，对他们自己是痛苦和灾难。假如没有人类干预，它们自然的出生、自然的死去，它是可以在大自然里边达到自我平衡的。我们不需要抓野生动物给人家绝育啊。但是，因为这些猫狗是怎么来到世界上，它不是自然生出的，它是被人类以盈利为目的大量的商业繁殖，不断的强迫生育，拿出去卖钱，然后再随随便便的扔掉，导致数量过载的。所以它们是被人为干预多生了的，因此它的数量就必须得由人为干预控制，否则的话是双方的灾难。你的理性告诉你又要做这件事儿，然后你就发现为什么领养不完呀，救助不完呀，绝育不完呀？你的理性又告诉你说，一定源头有些什么问题没有解决。所以我们光在下游好心眼的喂一喂、撸一撸，不解决那么多生命的痛苦。那么怎么办？商业繁殖和买卖，任意的遗弃，如果所有的这些没有立法管控的话，源头洪水滔天，下游可是救助不完的。所以你又要做另外一些事情，比方说公众宣传，因此呢，社会治理是一个特别科学的体系。你一个发自本能的感性的爱，最后上升到对科学的社会治理的兴趣和清晰的逻辑的时候，你完成了感性和理性融合的对动物的爱。那么对野生动物一样，前一段有一个新闻，就是有一只狼总是跑到公路边，然后公路上开车旅游的人觉得它特别逗，就给它喂吃的，然后那个狼就吃。狼后来就变得跟人挺好的，看见有路过的车就冲过来找人玩儿，这是感性。我能够在旅游的路上喂一只狼，一定是特别大的满足感。
如果要打卡拍照发个朋友圈也足够骄傲，但你知道你做了什么吗？你知道你酿成了多大的危险吗？如果要狼习惯于见人就往人身边凑，它是野生动物哦，它野性发作的时候是不可控的，不能让人类认为可以随便跟狼玩的，那对其他的人有风险。前一阵就有一个靠近而被雪豹咬伤的这个户外拍摄者，对狼也一样，你不能这样。首先，它对人不安全；第二，它对狼不安全。狼不能看见车就追，结果不久之后，那只狼在公路上被车撞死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保持感性和理性结合，既要有善良的心，又要克制自己的情感需求。才是正确的。刚才我说到，其实动物保护这件事啊，不同类的动物是有不同的保护原则的啊。比如说伴侣动物猫猫狗狗，你说要对它负责啊，就是生它养它不抛弃等等，这个是对人类亲近的伴侣动物的保护原则，这个不是野生动物的保护原则。野生动物的保护原则叫保护栖息地，就是没让你走进野生动物喂人家去。你只要把它生存的这个地区不践踏、不破坏、不入侵，让它在它的环境里面正常生活，就是对野生动物最大的保护。所以克制我们的对格林的好奇和爱，不要到草原去打扰狼。狼的生存环境现在已经非常逼仄了，我们不能再介入了。这个才是真正的爱，真正的尊重。理性和感性一定要结合起来，事情才能办好。谢谢张老师说的理性感性。那我其实这里面讲到，比如说动物在过马路的时候会被车撞到，这个里面还有一个包含的问题是，当我们人类在现代化的进程当中，你一定会侵扰到从前动物的栖息地。那其实很多情况下，那条公路为什么出现这种情况，是你人为的把动物的2块栖息地给隔开了，它可不知道那个路上有车呀。他就以为像很正常的一样，我就穿过了。所以我觉得我们也在自省，包括去在这些高速公路啊，或者是这种路上架设专门供动物能够通过的空间通道。然后包括你看，好多三文鱼洄游的时候，因为人类建了水坝，它跳不上去，它没法洄游。然后我们给人建小台阶，让它可以自己一格一格的往上爬。其实这些东西都是特别特别好的小朋友科普的题材，因为我看今天现场也有好多小朋友来。本来我今天想带我们家2个儿子过来看一看的，就是当我们在逛动物园的时候，我们小时候逛动物园，就像张悦老师说的，其实那个时候家长还会说，哎，喂动物好玩，看着猴子扔2花生，是这种感觉。但其实现在你会发现，你再去逛动物园的时候，很多的家长会及时制止小朋友，比如说拍打玻璃。惊扰动物，随意投喂。其实很多像张悦老师说，希望在未来这些年轻人是一点一点积累起来的。所以我觉得借由这个重返狼群的片子，让孩子建立起我和动物到底该是个什么关系。我在逛动物园的时候，我在看什么？圈养跟回到属于他们的天地都代表着什么？其实对于孩子的思辨也好，和他再去逛动物园的时候，他能感受到的东西会非常不一样。好，我们今天谢谢2位嘉宾老师的分享。那我们接下来把时间留给今天现场的朋友，看看哪位朋友如果有问题想要跟嘉宾老师交流，那就请您举手提问。老师好，我想问一下张悦老师，刚才您提到您也关注动物保护很多年，我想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个让您觉得印象深刻的在保护动物过程中的案例或者故事？保护动物过程中的故事太多了，就是那些非常的悲惨的也罢，温暖的也好，都非常非常的多。比方说一个小故事是，10年前我看《重返狼群》的时候，当时是一个也做动物救助的志愿者叫我一块儿去看的。他是个70后男性70后，在10年前还算小伙子呢。高高大大挺帅的，然后他前年已经死了，他救助了好多流浪狗，然后就自己租了一个地方，做了一个慈善基地养这个流浪狗，不是1只啊，很多只啊。然后你们知道养一个流浪狗基地是要花很多很多钱的，这个小伙子是自尊嘛，不愿意示弱嘛，他拒绝募款，就是非得自己养，但是自己养是不行的。这样就会给他压力特别大。
后来发生了什么事儿我们不知道。前年就听说他忽然去世了，他死在他的那个流浪狗基地里面，家徒四壁，一无所有。不知道他生了什么病，有没有去看过病？可能也没去看过。没去看过是因为没钱吗？也一定是没钱的，还是因为比如说心情不好，特别难过，压力特别大等等，我都不知道。但是今天看见格林走红，就想起来当时拉我去看格林的那个人已经不在了，他们是第一代的动物保护志愿者，然后他们已经为这件事儿牺牲了。就是，动物保护是一个真的很悲情的事情，是因为你会投入感情，他们全是生命，你一定会跟生命建立情感。然后，当这个事业重到你背不起来的时候，你就有可能被它压垮。所以，我就也一直说，做所有的事，感性和理性一定得能结合起来。因此，我也会跟周围做动物保护志愿者的朋友说，如果你觉得很难受，已经扛不住了，如果你已经产生了那样的感情，说这个世界真恶心，真可怕，人类真讨厌。如果已经有这种情绪的时候，就先不做了，先退出。我说他们说退出干嘛？我说你吃喝玩乐去，享受人生去。你得先修复自己，让自己有充沛的爱和能量，你才能再去救别的生命。所以还是这个，就是感性和理性一定要把它融合起来做。而我做这么多年动物保护志愿者的感觉是，你知道大家投入特别多的是感性，然后理性是不足的。我们要做项目，然后向公众筹款，这个项目有人捐款了，咱才能做得起来嘛。然后你就会发现哈，感性的项目能募得来款。比如说救助特别可怜的流浪动物啊，哪个小院特别悲惨，这个小院特别温暖，这个是有可能捐得来钱的。但是有很多项目，比方说公众宣传，啊，比如说进校园哈，尊重生命、爱护环境理念进校园活动，比方说立法研究，就像这一类的项目就捐不来钱，因为你知道听上去没什么感情，听上去不动人。啊，所以大家大概就不大爱给这些项目捐款，但其实我们知道，你知道这些项目是基础，因为如果没有人类共识的话，其实没法立法，立法也行不通。所以形成共识，真正的达到大家明白理性而科学的社会治理是什么样的时候，我觉得我们才会真的能把这件事情做好。所以其实始终需要我们以那个充沛的爱和感性做基础，但一定要有思考、有理性、有克制，才能把事情做好。我想问一下张悦老师，因为刚才看片的时候也非常感动，然后我也是从小一直养狗，所以我大概能理解跟格林的这种感情。然后我看您之前也有采访过很多人物故事，所以想问问您，就是您对学会放手这个是否是一个就是终极议题有什么想法？我不敢说学会放手是终极议题，但它一定是重大议题。因为学会放手这件事儿，不仅仅在生活中面对动物的时候会发生，当然面对动物会发生，面对所有的事儿都会发生。谢楠直接的感觉就是，我作为妈，怎么面对孩子？刚才我说了，可能孩子出现问题的最高的原因是家长的高控制。那不就是我们不放手吗？所以其实当你说到你爱那个生命，不管你面对的是孩子啊，还是你的爱人，还是刚才同事们跟我说咱们做什么选题啊，说哎这选题要做不成，你好像刚才他们这个我们剧组的小伙伴还说，你的优点就是选题做不成你也没啥事儿。我说就是没啥事儿，我不执着，我可以放手，是因为你必须得分清你所谓的爱。抓住不放未必是爱，因为抓住不放不一定对这个事儿好，不一定对那个人好。抓住不放只是你自己的情感需求，最终你满足的是自己，不是他。所以你一定要分清楚你所谓的爱到底是为谁好。如果是为他好，可以；如果是为我好，请三思。
什么叫他好还是我好？他要长成一个独立的生命，包括他一定要试错，他做错事儿是必须的，不做错事儿人是无法成长的。而你作为一个家长，就不许人家试错，所有的事儿都要管着。更可怕的是以自己有限的见识，非要决定别人的格局，这是一件非常恐怖的事情。所以我们一定要分清哪个是你的需求，哪个是他的需求。因此，李唯一对这只狼是这样的：该放手的时候就让它走，但如果它有需要，我会在远处守护着。如果你受伤，如果你有问题，我可以给你兜底。做家长的最好的就是这点，你能放手让他自己去试错，让他自己去成长。但如果他真有需要，他真错了，他真受了伤，你不是说我早就跟你说不能这样吧，你非不听话，你看你现在怎么着吧，不能这样，而是说没关系，我在这儿，我给你兜着底。如果这样的话，一次孩子就能长大，而且这孩子身上心里永远有安全感，他会活得非常勇敢而妥当。所以放手其实是真正的爱，是大爱。我想问一下小南老师，就是像重返狼群这样的非流量的这种纪实类的题材，优酷作为平台方呈现这类作品的时候，有怎样的考量跟情怀？您说它是非流量作品是吗？10年前肯定是，对，现在显然已经不一样了。对，我刚才其实就在介绍，连我们这个就是抖音的这个比战风华的这个短视频，其实点赞都已经超过1000万了，所以它绝不是一个非流量的。那反过来，我觉得这个题材为什么它那么早就已经是我们的这个独播作品了，是因为作为我们在深耕人文纪实类内容的这样的一个团队，我觉得对我们来说，它绝对是珍惜的，所以我们没有用前提要用一个流量还是非流量去判断这件事，我们判断的是它是不是求真、求善、求美的内容，只要它是，那它就是好内容。对，我觉得如果你想要的是流量，你还做啥人文纪录片呀？人文纪录片从来就是冷门，它就不是流量。流量这东西，我不知道你的感受啊，我觉得真是玄学，不知道。没错，对，你觉得这个事儿很有流量，我做节目的时候也是，对他寄予很大希望，觉得肯定要爆，没反应。然后你做了一个，你心里没有这个期待的，他爆了，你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但是我是觉得好的东西早晚有人能看懂，哪怕他昨天大家没看见，他今天大家就看见了。像重返狼群，像我在优酷人文做了一个也算人文访谈纪录片吧，他的坊间采访陕西的一个农村妇女，我们真不觉得这是一大爆的题材，采访一个普通的素人，而且访谈做了1个多小时，谁家看1个多小时的访谈呀？所以我们是觉得这是好题材，但没觉得它是一个爆题材。但我也没想到，它真的上了30多个热搜，它就爆了。但这个不是你设计出来的，不是我们的初衷，我们没有奔着流量去。但是一定有什么东西是通着的，比如人同此心。还有我觉得就是好多事情，其实你要留给时间慢慢去看的。就比如说，你看极境之后，我跟着温旭去了一趟珠峰，去架设了个冰川观测点。但其实观测冰川这个事情，它可能就是要以10年、几十年，甚至是更多的时间维度去计算。我是因为在南极亲眼看到了一个老教授拍的10年前的南极冰川同一个地点的照片，然后我第2天登岛又拍了，你能明确的发现，在靠近近海的部分，那个冰川崩塌了，它的形态不一样了。所以把有些东西交给时间，让大家慢慢去发现它里面的核到底是什么，能不能切中你，其实也挺重要。而且我觉得现在观众都有审美。有智慧，所以其实反而是那种你把流量算计到前面，算盘子崩得嘣叭响的，观众一眼就看出来了。是的，是的。你好，谢楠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刚刚你也有提到，就是人与狼之间的牵绊。那么人与狼之间的牵绊这一份感情，对您来说是更现实的，还是说更浪漫的？因为我有看一些评论会说，这个纪录片有一些像童话故事。然后就是借着这个，我想发散一下，也想问一问您。谢谢，谢谢。我不得不说，刚才坐在第1排跟大家一起看最后那个片段，当揭晓了那些
衔来的、打猎来的食物是格林带来的，然后他们又彼此奔赴的那一刻，它真的美好的太像一个童话了。但是我们生活中难道不需要像这样的童话吗？其实所谓的童话，无非是它放大了我们心里面最期待的那份纯粹、爱、相互之间的信任。所以，其实，在那个瞬间，我觉得童话不是定义它好或者坏，而是它真正勾起你心里面对于真善美、对于爱的那种感触，它像一个钩子一样。然后回到纪录片本身，如果你说这个童话感的话，我觉得首先其实牵扯到一个关于纪录片的真实的问题啊，任何一个有趣人的生活，它其实肯定都不是24小时我毫无剪辑的给它记录下来，它就一定是好玩的，不是这样的。但是在这个片子里面，真实一定是负责任的真实，它的每个镜头，它的情感连接都是真实的、可信的，是实实在在的用彼此的付出去一点一点换取的。那之所以后期会让你感动，那是因为这个故事里面最真实的部分，它完成了浪漫的这个使命。完成了它带动你心理情绪的这个使命，所以你会发现，也许格林他不会再回到威仪的身边，也许在更长久的时间线上面，可能狼王也会老去，也会死去，有新的狼王，我们一代一代人也会不见。但是这一段非常真实的画面被记录下来，它会被一代一代的人去看，所以在更长的时间线、时间轴上面，是一种非常浪漫的永生。我觉得这样的童话感是我愿意去接纳的，其实我觉得，如果10年前看《重返狼群》，会觉得是个浪漫童话，因为就是李维仪收养了格林，爱他，最后目送他远去嘛，就是单纯而美好。但10年之后，如果你再看优酷播的这个续集的话，4个孩子，2个死于人类之手，1个失踪，只剩下1个幸存，还是伤残的，你觉得它还是浪漫童话吗？它难道不是残酷的现实吗？而最后的结果，在片子里没有看见。其实李维仪他们做了一个特别有价值的事儿，就是这个浪漫童话达成的结果是什么？是促成当地建立了狼的保护站，是促成狼被国家列入野生动物2级保护名录。你知道进名录和不进名录这个动物的生死存亡的差别是非常大的。进了名录是有保护措施的，再随便杀它是要有法律后果的，所以它就会在最重要的意义上得到法律的保护。有了保护站不一定能庇护每一只狼，但它对盗猎一定是有威慑的。所以当所有的这一系列事件你看了一个漫长的时间线之后，你就知道它不仅仅是童话，或者它以童话开始，它里边夹杂着现实的残酷，我们也看见了现实的努力和一点成就。纪录片《重返狼群》10周年特别纪念版的 AI 高清修复版也已经在优酷独家上线了。那我们今天的看片会就在这里圆满成功了。